清喉咙与咳嗽的不同，清喉咙减轻咽喉的不适感，经常只是一种感觉。咳嗽将气管、支气管等较深部的分泌物清出，多有实体痰液。清喉咙前不许大力的吸气动作，咳嗽前会有大力的吸气动作。清喉咙闷闷低沉的声音，咳嗽声响度较大，声音较尖。清喉咙只出现在白天清醒时，咳嗽日夜皆可发生，夜间可能会咳醒而中断睡眠。